好，这是五倍券的方案，而各个县市哦也都加码的方案，今天优惠都推出来了。他们各式各样的优惠券，主要要发挥一加一大于二的效果。好，首先来看新北市的部分，那新北市呢要发他们所谓的新北加倍券，有200,000份。那么这里头是有三种规划，最高的话你可以用5,000换到10,000元的加倍券哦，而且在新北市呢面额最小的有50块钱。至于首都台北市呢，我们来看现在呢，台北市是积极朝向电子优惠券的方向规划，那可能呢就会跟台北通来做结合。至于基隆的话，则是有海派券，海派券你花100可以折200。那么他们说呢，还有其他的振兴方案都在规划当中。那么桃园则是好事券，他们有面额200块钱的，总共有2.5万份。在嘉义市哦，就干脆直接普发现金2,000块钱，哇，那一个人就有7,000了。在台南呢，是有购物节要抽汽车。那么在高雄呢，就是他们是加码有高雄券1,000块钱，而且他们也是有每张50元的，可以方便摊商这边来使用。另外，台中这是要抽豪宅，他们要办购物节，在金门也是普发现金3,000块钱。好，这个金门呢，通常是最有钱的这个县市哦，他们要普发现金3,000块钱。澎湖呢是普发现金1,000元。电子支付免接触类似的消费模式是政府这次发行五倍券主要的推行目标，而这1,000亿商机，各县市政府自然也不会错过。台北市倾向用数位加码的方式，将优惠券直接转到手机里，或是透过台北通 App 来发放，但具体金额或是使用场合还在规划当中。不过，到底要不要现金加码？台北市长柯文哲似乎不太支持。国家不是印钞票可以解决的，好，印钞票就可以解决经济问题，那早就大家就日子快活的，那哪有什么政治问题？没有那么好，不爱喝康的啦。我跟你讲，我现在就直接告诉你，未来几个月开始，他开始面对通货膨胀的问题。新北市延续过去三倍券时候的加码规划，推出新北加倍券，总共有三种方案，最高可以换到10,000元，特别的是最小面额有50元，要让小商家也用得到。不过三个规划都有限量，也得登记才能抽。加便利为了带动新北市的市民经济，所以这里面我们都会规划市场、夜市、旅馆、商圈、观光工厂，我们新北一定会用很多的活动的方式、抽奖的方式来带动大家参与。除了双北有动作，六都当中基隆七月底推出了海派券，花100元折抵200元消费，开卖就秒杀。桃园已经发放25,000份桃园好事券，中签民众可以领200元。举办购物节的台中最大奖是抽豪宅，台南抽2部汽车，高雄市加码1,000元的高雄券，直接5倍变6倍，要让产业活起来，全国上下使尽浑身解数。华视新闻王泽江生后李世健徐一环台北新北市报道。